好，好，好。怎么样？还是有个轮廓，它扫描的话是这样，是一点一点。别说中了。啊？他听不懂。哦，这个摄像机没有声音。有吧？没有。有。那个专门拍都没声音。那天我看到有声音。那就是变态。啊？哦，那天我是用手机拍的。它是一点过去。这个是。扫描。那已经这样放了。一会儿你是直接切吗？扫描完接着切。你把那个图，把那个窗口挪一下，一会儿我拍一下那个图。这就是影标来着。不是。这不录掉。切了吗？现在？没有。这个照明是干嘛的？假的。不是，那它有做成干嘛用啊？你看。拍的扫描那么大图案。很薄的那种，它不是胶片。以后能剪切视频吗？不能。为什么？还是剪？剪。你那个图画成那种形状的。大垃圾。这里。哇。把那个剪。这怎么回事啊？动了，动了。来瞄瞄。它好大呀，它那么个。这玩意儿你都拍出来啥？